大家好，我是小子。最近这一段时间，鸵鸟下蛋数量减少了，就是这个天气降温，还有就是前一段时间下雨，它都会受影响啊。马上呢就是进入这个休产期了，快要，正好呢咱们有时间，给这个鸵鸟啊重新做了几个新槽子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鸵鸟吃东西的这个就是自己做的啊。用这个方管加上这个运输皮带，这样的槽子呢，它用不烂啊。你像以前我用的那个是铁皮的，让大家看一下啊。之前我用的是这种的，它时间长了，看到了吗？这个铁皮都出现窟窿了啊，这个用的时间不长。然后咱们用的这个皮带，这个宽度呢是86个宽的，然后这面这个高度呢，让它高出15公分左右啊，就差不多了。它这个鸵鸟吃东西的时候，它不会说是溅到外面啊。你像那个槽子呢，它就比较窄，吃东西的时候呢，饲料啊都会溅到外面，还要用给它扫一下，特别麻烦。这样的话，是吧？这个槽子呢也比较宽。然后这个盛料呢盛的也多，它这个深度也比较深。然后今天呢是接了一个鸵鸟蛋啊，你像下蛋多的时候呢，这一天就是10多个，现在就是3、4个呀，2、3个这样。下蛋少了，现在喂的就是这个秸秆，像这种呢它炸不烂啊。这样的鸵鸟它也会吃掉。秸秆配这个青草，再过1个月左右，这个鸵鸟又开始拔毛了啊，就是拔这个翅膀上的毛，这个黑的还有白的，是吧？身体上的那个不拔，太短啊。这个鸵鸟就是1年拔2次毛，这个毛呢也能换钱，是吧？看到了吗？这个白毛特别漂亮啊！大家如果有在养鸵鸟的啊，有打算拔毛的啊，主播呢也可以上门拔毛啊，拔毛换钱啊。大家有任何疑问呢，可以在咱视频下方评论留言啊，看到再给大家回复啊。看到了吗？这个鸵鸟这个状态现在还是非常的棒啊！好了，今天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啊！如果大家喜欢，可以关注啊！咱们下期再见。